你看开机，开机这里，开关一下合上，合上，点，点开按钮，上了，你，哎呦！ 慢点开的，哎，好，回来完成，回来完成以后烤上烤文件和洗系统内，加工文件和洗统内。 文件选择文件，按钮选择U盘，U盘，你确定？拷贝文件，复制。到设备粘贴文件的底盘，拷贝到提示 ，OK， 确定。文件，拷贝文件。 好，拿下U盘，选择文件，你确定？是否加载几点码？你确定？正在装载几点码？选择运转，好，再延时间表。此文件正好是加工文件。好，我们开始对原点，用手轮，打手轮。 手轮，是吧？腰动手轮，这看着没有？这时候也可以用手动，手动。<笑> 选择完加工原点，切原点，选择坐标，这有四。 X 轮入 ，S， 确定 ，Y， 确定 ，Z， 确定 ，A， 好，选择运转，运转。
好，启动，启动。完了。